型悬垂处打印粗糙，流量不均匀。这种是悬垂处打印及降速，导致起出流量不均匀，收缩不均匀。首先，我们在质量里选择层高，首层层高设置为0.12，内墙、外墙为0.6，下滑找到熨烫类型设置为顶面，墙顺序选择内墙、外墙、内墙，平滑系数改为1，进入强度设置页面，稀松填充图案为希尔伯特曲线，填充35，进入速度设置，外墙60，内墙100，关闭悬垂降速，进入耗材丝设置。选择冷却模式，将冷却悬空阀值改为25%，将最大风扇速度阀值的层时间改为5。选择一款没毛病的耗材也很重要，大家还遇到过哪些有毛病的模型问题？我来帮你解决。关注我，让你打印没毛病。